咱第一时间啦吼，我发布了，咱第一时间就将咱台湾的这个对策甲计划送到美国政府，也嘛得到正面的回应，所以大家应该拢有注意到。所以美国政府已经将75个国家吼，大概是75个国家，伊的对顶关税原来吼原价不定啦，先降落来到10%。好，咱台湾当然是按32降落来到10%。啊，我嘛要互大家知影，咱台湾现处是美国政府第一批的谈判名单内底，啊，政府会做好准备，啊，政府会做好准备，来和美国好啊来谈判，来确保咱国家的利益。你好，欢迎收看《新闻面对面》，我是谢仲。来，一开始我给你介绍今天要请到的特别来宾，主委第一位，康收社立法委员林俊宪，大家好；资深媒体人理工男黄创夏，还是大家平安；资深媒体人陈东豪，大家好；右边为你邀请到台北市议员詹委员，五哥大家好；资深媒体人邵逸夫，大家好；财经专家徐庆煌，五哥大家好。好，那今天的股市上上下下，那我不知道你的心脏是不是也跟着这样子跳动，跳得慢一点、快一点，所有是这样。好，那个节奏，全世界的节奏都跟着川普在走吗？那当然，你说看到美国大跌，那日本大跌，但是我们不管你说是不是因为国安基金进场，但好歹在过程当中，那还是翻红。可是这所有的一切。事情解决了吗？没有，暂缓90天，90天中间过才要谈。但是赖清德这种那也抛了一条新闻，告诉大家讲说，我们是列在第一波跟美国要谈判的一个名单里头。但重点是在于，当美国已经直接点名跟中国，现在关税算一算是145%，好不好？还不是104，不是104、125，现在是总共是145%。当你听到这样美中直接摆明对干的时候。那全世界会受到什么样一些影响？我们又会受到什么样一些影响？如果你这样看起来的话，创下今天大家算一算是145，然后当然老共那个地方就你坑我多少，我就跟你对干，我也不知道后面会不会再加。但全世界现在看起来的话，当美中对干到现在这个样子的时候，那个全球的不确定性大概已经把所有的以前这么久以来的秩序全部都搞乱了。目前为止，全球进入了一个彻底的不确定的年代，唯一确定的就是川普的不确定，对。那在这种川普不确定里面呢，这有点像武侠小说里面最麻烦的一个状况，这个叫做关税帝君，无坚不摧，号令天下，谁敢不从？然后尽平不出，谁与争锋，对不对？对对，倚天凤屠龙就对了。对，倚天凤屠龙就要对干上去了嘛。然后呢，你就看到全世界现在，其实大家都不知道，像台湾，那个32%是前震还是主震？对，这个震荡会震荡到什么时候？它到底只是前震呢，还是主震？还是主震还没到？未来这90天里面，大概会有什么变动，都很多。那当然，川普的策略其实很清楚，贝森特就讲了，你跟我报复，我就跟你报复。然后美国媒体在算说，还有芬太尼2是10%，所以已经是145了。然后中国就跟你对干，然后中国开始讨论了，要不要调降费率？调降费率，我把人民币已经7.3、7.4了，再往下降，甚至于我听到的有些是说直接降8，然后用这个去抵冲。可是中国是全世界第1大出口国，也是全世界第2大进口国。你调降费率，那中国13亿人要勒紧裤带，这中间也产生很多变动，所以双方都已经是残忍。我对自己人残忍，美国的通膨我不管你，我让你美国人去忍受。中国内部的很多问题。包含费率战争，那其实中国也不用太在乎他们13亿人怎么过生活嘛。那双方就在对干，可是对干里面，他们就是因为全世界第1大进口国、第1大出口国这样一个状况，全世界被弄得完全不知道情况。可是川普呢，你会看到他一个目的什么？现在习近平呢就开了一个中共中央的一个外围国家，他去访马来西亚，他要派人去柬埔寨，开始拉帮结派。那川普呢也是拉帮结派。然后川普的拉帮结派呢，就是你看像贝森特讲的，最终或能跟盟友达成协议，他们是良好的军事盟友，但并非完美的经济盟友。但是我们可以形成一个集体对付中国。所以你看到这场整个关税战里面，其实台湾是刚好夹在中间。可是你看到越南，你到底要不要选边站？墨西哥你要不要选边站？然后欧盟你自己内部你要不要选边站？所以这种一个无限的急续上去，所以其实坦白讲，对于出口来讲当你45以后已经卖不出去了。
45、145、245都没有意义，都没有意义啊。可是多少工厂会倒闭？内部的压力。但另外一个对中国来讲，对美国来讲，他们的通膨，那你川普能够减税吗？你有够现金吗？所以这样一个对抗，可是川普的目的很清楚，他就是要对抗中国，而且他这一次是从2018的经验，因为2018打关税战之后，中国开始利用他的国力到处洗产地，所以他现在针对的是洗产地，也针对打。那另外一个就是贸易赤字，所以呢就会开始讲说，75个国家。我翻牌子是谁我不知道哦，看你们谁高兴哦，看你们谁取悦我哦，谁妆化的比较好哦，谁准备的礼物比较多哦，所以全世界75个国家被分化，因为如果75个国家结合在一起，75只迅猛龙可以打掉一只暴龙啦。可是关起门关在园子里面，一只暴龙对一只迅猛龙，没有一只迅猛龙能活。所以他现在就在打这个单边的各个击破战争。然后台湾这呢，然后现在美国已经下个立场了嘛，日本、韩国、台湾、阿拉斯加协议，已经讲了。所以赖清德也告诉我们说，在这个情况里面，因为他是一个想要加大他的石油和天然气的出口，那这个出口，那我们呢一直第一名是沙烏地阿拉伯，第3名是科威特，美国只是第2名，是不是应该做这个调整？显然我们政府也要做这个准备，做调整。不过排在第一波啊，因为我是一个资深的，常常去医学中心挂很多科的资深病人，我就会讲说挂号。挂到号是一回事但是有很多时候突然有插入进了号，突然有过号，突然有跟医生关系特别好的叫做检查号，所以这90天我们还是要非常切身恐惧。OK， 这90天对我们来讲的话，当然你说这个全世界所有的国家是不是都在想这90天到底该怎么过？当然，我刚刚前面讲，当赖清德总统讲说我们已经是第一批可以进入谈判，谈完以后，那包括32到10之间，会是在这中间吗？还是还有其他的一些数字？但不管怎么说，对很多民众来讲，是不是有谈就是好？但是清华，来，这是川普真正的目的吗？他的财政部这样讲，预期跟美国盟友达成贸易协议，为采取集体行动对付北京奠定基础。有很多人说，川普做这么多的动作，只有一件最终的目的，就是要跟北京对干。他就是要趁这个机会，你不管讲说这是不是修习底德陷阱，我不要再看到北京在未来中国未来会对我的霸权造成任何影响，我先这样干。因为过程我们曾经讲过，说你好歹是盟友的，你先大家谈一下嘛，不要一开始就下这么重的手。可是慢慢一路下来以后，这个是他最后要做的事吗？可是当这2个大国家一面对干的时候，第一个要撑得住，撑得久，谁撑不住谁就垮，两边各自盘点，谁撑得住。好，这个刚刚武哥所问的问题呢，大概分作3个部分啦。第一个部分，武哥在问的是说，这个他到底是不是一开始就觉得他锁定的目标就是中国？因为至少大家这几天都听到洗产地这一件事情嘛。因为今天总统到这个台中去的时候呢，在这个面对这个机械业者的时候，那个理事长在讲的也提到这个洗产地这件事情。好，那我们要先看一下这个转折的部分，因为我把它整理一下，这个是根据《华尔街日报》的内容，他提到了包括川普以及他的财政部长贝森特，还有他的商务部长这个 Lieutenant， 那这些人呢，他们互动的状况，你就可以知道说，到底是不是他一开始就挑到中国，还是因为中国呢，就是死都不肯啊，这个跟美国之间有任何的这个妥协的态度，你报复吧，对你报复，然后呢，那我就顺势加码，然后两边一直加码，然后就对上去的结果就是呢，后面那一个这个关键的社群发文告诉大家说，现在就是125-10的状况，就是全世界就是中国我独自升级升到125%的关税，那其他国家都是10%。那为什么这样讲？我给大家看时间序哦，在过去的8天发生了什么事情？因为这是过去8天的发生的事情，我整理给大家看哦。这是根据《华尔街日报》他们昨天最新的报道内容，他提到说，川普到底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关税转折？在一开始4月2号、4月3号美国时间、台湾时间，川普宣布要对全球开征新关税的时候呢，当时是把很多国家列进去，包括台湾的32%在内。所以呢，其实受到冲击的不是只有台湾，多数的国家第一时间一头雾水。那一头雾水，我问各位一头雾水，你第一时间反应是干嘛？找当事人先问看看你到底要干嘛嘛？因为不然的话，突然抛出来我们也不知道怎么因应啊。所以呢，等于说川普一宣布的时候呢，那对于美国国内来讲，你可以发现
这个只有我们不知道而已吗？显然不是哦。为什么？你注意看，4月3号、4月2号他宣布的时候呢，4月5号跟6号等于才过2天的时间而已。当时你已经看到美股在大跌的状况，对不对？4月5号跟6号呢，根据《华尔街日报》这篇报道内容写说，他的财政部长贝森特，我们要提醒大家哦，美国的财政部长贝森特，川普重用的这个财政部长，他也是一样是从金融相关的这个体系里面出身的人哦，他也在索罗斯的公司里面服务过哦。贝森特说，他接到了大量来自华尔街表达担忧的电话，请问这件事情是不是连华尔街自己的人都不知道？这件事情为什么重要？是在于川普旁边有很多的官员跟华尔街是往来密切，甚至过去就是其中一部分的，包括他的商务部长这个卢特尼克在内，都是一样的状况。这件事情为什么重要？是在于川普旁边有很多的官员跟华尔街是往来密切，甚至过去就是其中一部分的，包括他的商务部长这个卢特尼克在内，都是一样的状况。然后，所以你看4月5号、6号的时候，他的财政部长已经接到华尔街大量的电话了。然后到了4月7号的时候呢，当时呢，川普呢授权财政部长贝森特你去做相关评论这个协议，对外发言的意思啊。然后到4月8号的时候呢，川普告诉他的顾问说，他愿意承受痛苦，什么意思？什么叫承受痛苦？这句话听起来怪怪的，对不对？是我们比较痛苦，好不好？全世界很多国家现在都很痛苦大家现在都很急，然后因为这90天内会发生什么状况还不是很清楚，所以呢，这个川普讲的愿意承受痛苦这件事情，他私下承认。他的贸易政策，注意这边讲用到经济衰退这4个字recession他说他的贸易政策可能引起经济衰退，但他只要确保不会发生经济萧条。5哥这意思是什么？他可以接受短期的阵痛，但他不能接受长期的萧条。意思就是长期萧条，长期都没有什么成交量，长期低迷，到最后结果大家一起死都没什么好玩的。对，所以呢，他呢可以接受经济衰退的状况。换言之，美股的大跌，全世界股市的大跌，他知不知道？他这时候看起来，在这个礼拜1的时候呢，也就是这个礼拜1的时候，他是知道的但是为什么到后来呢？这看起来川普在礼拜3的时候出现变化呢？来，这个状况在这里，他是礼拜2的时候呢，他发现，这个本来第一时间讲法说股市跌你可以买债市对啊，债市好啊。对，你知道第一时间美股大跌2天之后，很多人问我说他可不可以买债券？结果呢，发现债券也出现大跌的状况，然后所以等于是。这个叫股债双杀的情况，那结果呢？到了4月10号，也就是这礼拜3的时候，哇，这转折非常的戏剧化这个早上、中午跟晚上3个时间点不一样，什么意思呢？早上的时候，川普呢看了摩根大通的执行长戴蒙戴蒙本来之前传出来是可能会入阁的人选这个戴蒙呢，在川普最喜欢的电视台福斯电视台呢，川普只看的福斯，不是最喜欢的。川普的最爱的电视台福斯电视台接受访问的时候，他直接说，而且戴蒙这里面有趣的是戴蒙也是知道说川普会看福斯，所以他接受福斯主持人的专访，特别提到说，你这个新关税计划会造成经济上的衰退，也就是话是讲给川普听的。那对川普来讲，因为这个人呢跟他友好嘛，那所以呢他讲的话川普不会排斥，所以川普看了之后已经觉得这个好像哪里怪怪的。然后呢，中午的时候，川普又跟另外一个金融家查尔斯2个共进午餐，同时又见了密西根州的州长。那密西根州5哥他的行业是什么？他有相当的汽车行业嘛，他说他的汽车行业美国自己已经受到了关税的冲击所以川普到后来在椭圆形办公室里面跟财政部长贝森特和商务部长路特尼克一起敲定了，在社交平台发言说这个因为中国这个看起来呢没这个太强硬了，然后中国看起来呢这个显然对我们来讲是报复，所以呢我们要这个予以回击，所以就125%。那其他呢所有的这个我们的这个同盟伙伴们就是10%的关税。这一篇社群文章呢是在这个情况下拟出来的，所以这也就是为什么各位你看到财政部长看到商务部长，但是有一个人不在里面那个人叫做美国贸易代表USTR 的头是贸易代表那贸易代表在国会接受质询的时候，被国会议员被民主党议员问到这件事情的时候呢，显然他还不知道，他告诉议员说这是几分钟之前确定的事情，所以你可以至少确定一件事情，这个到最后整个炮口呢完全针对中国确立的时候，是在川普跟2个部长之间谈完了之后才发文出来的，然后确立了这个方向。那确立了这个方向，我再给各位看这里面我补2件事情给各位看第一个，来大家看
这个就是我们讲的，川普呢这个游戏要玩震荡哈，极限刺激哦，刺激大家要来跟他谈判。他要极限刺激，但是他不能把球玩到死掉。那局玩到死掉，你看川普真正的考量的基本面在这个地方。第一个，道琼指数啊，你看道琼指数呢，从川普接手来最高点44882点，结果后来一路跌下去，跌到了这个39593点，所以呢这个数字呢看起来衰退了大概11.7%左右。所以股市的部分杀。那第二个部分杀是哪里呢？是川普其实他上任之后呢，你知道美国呢要运付他的国政需要举债，那举债利息当然是越低越好，所以川普也希望他的公债公债的利率呢是比较低的。结果呢，你看。因为本来你看川普本来这个1月上任之后呢，他是很成功的让美国公债殖利率呢一直往下降。那往下降从哪里可以看得出来呢？你可以从这个公债殖利率绿色的线的部分可以看得出来，这个绿色线在1月川普上台之后呢，你看。绿色的线，它从1月川普上来之后就一路在往下降，结果本来觉得一路往下降，降到了4月6号3.88左右，结果没想到呢，3.88左右就开始一路往上跳到了4.43，所以川普等于自己也看到公债价格竟然变贵了，然后公债殖利率变高了，公债价格变低了，等于公债价格出现下杀的状况，所以对他来讲，这就是一个股债双杀的情况。这个是他的财政部长受访的时候说，他希望能够。把盟国大家呢先谈完了之后呢，再用集团的方式对中国施压解决问题，这是他第一个讲法。所以他特别挑欧盟的成员西班牙出来警告，说你西班牙不要自己跑去找中国。他说你要跟我们一起谈，谈完了再说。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中间这个也是今天最新的，是贝森特秀出来他跟越南的副总理两个的合照，要表示说你看越南有可能成为我们在前面呢第一个先谈妥的，我们要谈。然后第三个。这个贝森特再出来讲什么呢？再出来告诉大家说，这个时间点他说因为中国的企业模式、中国的商业体制呢，对美国来讲呢太邪恶了，所以呢，他说要把中国的股票从美国的证券交易所让它退市。然后，所以这件事情呢，也很显然的让你看到说，贝森特的执行的方式呢，都是针对中国在做操作。所以你也可以看到，在这里面呢，就是贝森特的讲法呢，会让大家发现，就是说，川普现在目标标的性明确，那跟这一段时间他受的压力应该是有关系。然后这时候呢，今天也是今天最新的消息，这个川普的这个。关税政策对等关税的推手 Navarro 出来告诉大家因为记者问他你怎么看股市大暴跌 ，Navarro 会自己上福斯的新闻上面接受访问他其实是还蛮这个口才很好的一个人但是他面对到被询问到怎么看股市大暴跌的时候呢，他说这没什么大不了的。哇，这句话讲完的时候呢，你要想说美国人的资产配置有50%都是在股票上面所以美国人听到这件事，我有50%身家压在股票上面，然后你跟我说股市暴跌这个没什么大不了的，显然这件事情我觉得美国人在看的时候应该不会认为没什么大不了的，但是它的特殊性是在于说，他为了川普坐过牢，145%出来的时候呢，当然就引起了美股的震荡，所以美股昨天也是下跌的情况。可是在这里面大家要讨论的，这要回答五哥的第二个问题了。五哥刚刚第二个问题在讲说这件事情呢，对中国的影响跟对台湾会有什么影响？我们给大家看这个现在发生的事情第一个，这个中国呢，你要知道过去大家在美国的耶诞节的时候出货耶诞的商品的出货是非常重要的。结果好了，这个美中在关税大战，各位可以看到这个中国的厂商耶诞的订单直接归零。大家直接取消不要了，因为根本不知道未来90天会发生什么事情嘛。那对于美国的厂商来讲，那些订单我现在根本不知道要下不要下。一般下单应该是这时候就应该要下单。对，因为现在是4月的时间，那你要想说我这个去敲这个耶诞节，我11月要出货，10月货要到，那你一定是这个时间告诉厂商说你要做，所以他要弄料，要备料，要做所有的，要备料，要生产，然后这个接触的过程，所以你看这个时间他的订单呢就直接清零。然后所以中国的网友那边留言你可以看得到义乌大家知道是做小商品的聚集地。他说义乌的外贸停了一半家具工厂直接放假，什么时候开工等通知。我们的美国客户已经停止下单，全部取消了，定金都不要了，连定金都不要定金也不要收回来。然后这个做好的货就直接变库存了。然后呢，她的老公有人的老公呢被老板约谈，然后是要被裁员了。然后有人是直接产线就直接停工了。所以中国看起来冲击是还蛮大的。那另外是你也可以看到，这个是中国那边开始出现厂商的公告，家具工厂公告受新关税的影响，所以
公司出口业务受到冲击。那另外一个是你也看到另外一家公司，它也是要开始放这个无薪假的状况，所以中国的影响是陆续在这些出口做外贸的行业里面都陆续在出现哦。好，那现在问题来了，对中国来讲，这个冲击是很明显，可是呢，现在看起来川普跟这个习近平两个之间呢，一个总统一个国家主席，两个在做这个有点像 chicken game 一样在对撞，然后所以看谁肯放软，什么时候要放软，但只要不放软，看起来对撞状况会持续下去。那持续下去呢，它就会有两个问题，第一个。中国的状况已经告诉大家了嘛，就是裁员，然后放无薪假、失业这样的状况。那第二个，但是对美国来讲会完全没有影响吗？它有个大问题哦，就是除非每一项中国出口到美国的东西都会有替代商品，否则的话，它的价格关税加进去之外都是加价，就是100多%，那个变成是美国消费者他到这个大卖场去买的时候呢，他要肯买单，所以这就是为什么两边在对撞的时候会撞成什么结果还不知道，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未来90天哦，这个有人说未来我们有90天的时间去谈，可是我们要告诉大家，对全世界来讲，五哥去想一件事情哦，90天的时间，如果你是企业家，你敢不敢做投资的决策？90天的时间，如果你是企业家，你敢不敢做投资的决策？不会。我问你敢不敢做设厂的决策？不会。不会嘛？因为这是我连90天内哪些国家谈成什么关税我都不知道，我要做什么投资决策？所以全球的投资决策大概会 shut down 3个月的时间，会这时间停下来，然后看大家谈成什么结果。所以对台湾会不会有影响？一定会有影响。然后另外一个是，你也可以看到，现在呢，等于说对台湾来说，两个我们重要的出口国呢，美国跟这个香港啊，这个中国列在我们的出口的那个那个国家的范围里面，或是列对象范围里面，其实这些对台湾来说哈，你不要说对今年都没有影响，因为我们从去年到今年数字都可以看得到，它占有大概还是20-30%的比重，所以20-30%的比重，那如果它这边都是处于这个裁员、减薪、失业的情况的话，那当然进一步它也会影响到台湾的一些出口数据，所以呢，它会不会影响？当然会有影响，而且整件事情哦，现在大家觉得这个市场上面啊，现在最担心的是什么呢？这个台语有一句话叫做“呵呵比台尬赛老”，什么意思呢？你知道全球的经济啊，就是说在本来大家的预估在做预测的时候都是成长的，就是说在 AI 的带动换机的情况之下，整个全球经济趋势应该是往繁荣去走，尤其是美国跟台湾。但是呢，现在因为遇到这个关税乱流，五哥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我们根本不知道，就是说这个关税乱流会导致哪些国家哦，我现在本来要消费的，我先暂时不消费，我先缩手；我本来要买汽车的，我现在也先缩手，因为不知道关税会怎么变。那当很多消费被缩手的时候呢，大家没有办法。企业在年初做的财务预测，等于在这个时间全部都不准，这很尴尬哦。就是现在企业在做的，尤其上市柜公司做的财测，在这时间遇到川普的关税战哦，然后它又有3个月的不确定期，请问企业做财测在这时间要怎么样精准？很困难呢。对全世界的上市柜 CEO 来讲，现在都是一大挑战。所以这个也是为什么现在大家在看的时候，这件事情对台湾来讲知识体大。最后看一件事情哦，这个政府在讲这个对中国来讲这个。我认为中国还是有相当机会之后啦，只是什么方式跟美国谈成啦。因为这里面2个图给大家看啊，第一个是中国很多厂商哦，就物流厂商主动洗产地要找在杜拜那个地方，然后呢要洗产地，然后避免那个关税壁垒的冲击，打出了这个广告。然后另外一边呢是博弈网站上面呢。竟然把中国跟美国谈成关税协定这件事情加到里面来，几率拉到71%，所以显然这个有不少人认为说双方都有压力啦。大家如果真的要走到完全火车对撞哈，就是真的头破血流，然后血流成河。头破血流跟血流成河还不太一样哦，血流成河就真的很严重哦。真的要走到血流成河的话，可能大家都还是会想一下。所以呢，这个才会有相当的人在博弈网站上面去预估说，认为有71%，中国跟美国应该后面会谈成一个方式，只是大家用什么方式让彼此有台阶下而已。OK， 未来大家都评估未来有几个可能的一些走向，就是大家到最后撑到最后总是要谈嘛，那大家那还是要美中之间还是要谈出一个结果。那另外一个就是好吧，大家谈撑到最后撑不下去，有哪边真的撑不下去是倒，还有一种就是在撑不下去倒以前，那没办法，我撑不下去，我也不会让你好过，那就发动战争嘛。战争可以解决所有的问题，有哪一条路走不知道，大家都在担心贸易战打到最后会不会变成实质的武力战，那就看大家能够撑多久。好，来上攻，狭路相逢勇者胜。习近平、川普
虽然口中两位都是好朋友，但是好朋友就这样，哎，不要这样。成吉思汗在统一大漠以前，他最后那场统一蒙古的战争是他从小的拜把，很多是这个样子啊。扎合台是啊，就是这样啊。达木合，那怎么样？好，他就是这个样。那对你看到，包括中国大陆的那他们的发言人讲，谈我们可以，打我奉陪到底。我讲，连毛泽东都请出来给大家看了。那个小粉红，当然有很多小粉红那种民族意识，什么挺起华夏的脊梁，反正这些民族的词都出来了。那对川普来讲，他也要想办法能弭平国内的一些的抗议嘛。前几天就已经有上百万人在美国各城市去抗议，然后包括刚讲金主的一些，甚或今天还有媒体报道，有美国民主党的参议员在说要不要调查一下川普旁边的人有没有涉及到内线交易，所有这些东西都出来了。这两个狭路相逢，到最后谁胜？我觉得两边比气场啊。你说中国能不能让？中国让了。那中国的经济已经不好了，那现在搞起兴起民族主义的时候，仇美抗美，习近平还可以把经济甩锅给美国甩锅给美国，然后现在走到这一步也没办法妥协。那如果美国如果中国实施报复性策略有用的话，那欧盟也在拟定，还有很多国家在拟定。大家看了，哎呀，原来中国报复有用的话，其他企而效之，那美国也会很不好受啊。因为欧盟本来也是要采报复性，那是因为川普说那个90天暂缓，他们也暂缓。欧盟对主席也讲说，那我们也暂缓90天，意思就是大家看着办。所以中国跟美国之间到底怎么样，对欧盟来讲的话，也会有未来一个启发性的作用。我觉得。中国毕竟它还是一个大的经济体，那欧盟是全世界以经济体来算，它是第一大经济体。其实手头上大家都拥有一些筹码性，大家来对抗嘛。比如说，美国的债券10年期债券为基准的话，它曾经盘中都破了殖利率4.5嘛，就等于说大家在抛售嘛，其实债券是避险工具，当你避险工具大家都要抛售的时候，不把它视为避险工具的话，那表示大家对前景可能要把钱移到更为稳定的地方去做投资。好，那中国手头上拥有大约7600亿美元的美债，传闻中已经抛售了500亿美金，手头上大概还有7000亿出头啊。这一项东西，中国现在也把它做成一个对抗美国的利器。然后，当然，它90天的谈判期，如果90天，它可以跟世界各国里面谈的差不多，那基本上它大概就有足够的底气跟中国对抗，因为我把敌人全部都谈，其他的敌人都谈好了，那我就面对最大敌人，这些人都当做我的盟友啊，对。这些都谈好了，那我就有力气专门对付那个中国嘛。我甚或在讲，当然那个清华是财经的专家，甚或在过程当中我们有谈过。其实老共不是您刚刚讲有7000多亿的美债，那老共已经摆明了讲，我就抛，传闻已经抛了500亿美金，因为美债它也会影响到包括美元嘛，包括美元的币值啊这些。那我在想，川普这时候一定跟他的财政部长讲，你尽快跟这些国家谈，老共那边只要抛美债。这些国家的央行就帮我接美债，就你们大家帮我消化掉这些，要不然他一个人一定扛不住嘛。所以他也希望尽快能够跟这些人，现在就是这样了，拉帮结派。我尽快谈完，把这些人全部拉在我这边，看谁站在对头的那个人，我后面的人站得多。结果就是这样子啊。你想中国以前是美债的第一大债权人，然后中国那时候，那美国海外，美国就一直自己是最大，美国就一直逼那个日本买着，它变成海外第一大债权，变成日本第一大债权。但是你说全世界各国里面还有足够的资金要去吸收那7000亿美元的债券，好，最白的一句话，台湾没能力。
全世界各国里面还有足够的资金要去吸收那7000亿美元的债券。好，最白的一句话，台湾没能力。台湾能吸收100亿就已经很强了。然后100亿3000多亿啊。100亿就很强了。3兆哦。3000多亿啊，3000多亿啊，3000多亿啊。然后你说世界各国买，你整我的时候，还要看谈判，还要看谈判结果。对啊，有一种叫做不满意，但我可以接受。如果到达不满意，我勉强接受，我还帮你处理美债哦。不会吧，盛宏？所以现在这个时候。不是单纯，因为我们现在等于我们列在第一批的那个谈判第一波，所以某种程度不是只有我们让他予取予求，因为看起来川普他们也希望能够当老共把跟美国之间杠成这个样的时候，川普大概也意识到他一个人也没有办法直接对抗中国，所以他必须要更多的朋友，所以你就跟我们谈的时候条件不能把我们谈得太烂嘛，你尽早跟大家这些所谓的盟友谈完，你的人多。你也有底气嘛？那它最简单一个道理嘛，好，就是说，我找了陈东豪，找了林俊宪打青黄，跟我打青黄，我可能会输啊。我有可能会输啊。这个比喻蛮贴切的。但是我找了一堆人来一起打，我一定会赢啊。是，我一定会赢嘛，哈。你看，我只能找张委员而已。张委员中立，张委员基本上中立。所以他是一个，我从跟全球发动战争，然后在战争中我去谈判，再把哪些人拉到我的统一战线来，不妥协的结果，我觉得，其他国家也不要太高兴了。毕竟美国跟中国都是庞大的经济体，对，任何一个国家倒下去，它的影响绝对不是它只有那一个国家。就讲一句最白一点的话，如果中国倒下去，它是台湾的第一大贸易国，那台湾经济会不会受到损伤？你说日本、韩国，包括越南这些，它都要不要受到经济损伤？它一定都会受伤啊。所以你只能当盟友的过程当中，我跑去跟美国当盟友，但我还要想另外一块，我如何不被波及？我不被波及的可能性很低，就是我要把伤害降到最低了。我要如何去平衡？还不是单一的问题，就是说我跟美国谈判，我还要顾虑我的竞争对手日本跟韩国跟美国谈判的情况，我还要顾虑中国跟美国战争里面，我如何把贸易要降到最低？那现在两国打到一起的时候，我觉得比气场，我觉得暂时还看不到两国松手的迹象。好，那如果要是大家都不松手的话，对全世界的国家大概都是两大之间难为小。就讲说，我又要跟你，我又不希望你们全倒，我到底应该怎么办？那尤其当然，你说对我们台湾来讲的话，还会有更多的一些复杂的情节在那个里头。可是现在看起来都好，那中国大陆有很多，我讲说那个小粉红什么华夏挺起华夏的脊梁，然后甚或我看媒体上，他们有很多的店家，美国不是科他104，本来那时候讲104嘛，后来川普加到125，他们的店家就说，那美国人我看他们那个新闻里面有那个牌子。美国人来消费，多加104%的服务费，没错，对145，他们对，他们不懂的人去问美国大使馆，那个是撞球场哦，意思就是说，它已经不是单纯的，当然这是国家对国家之间，而是包括所有的人民全部都在这个里头，尤其像中国大陆那个民族主义起，它全部都在这里面，但它里面确实问题很严重啊。你说，譬如很多的企业有跟你讲说，我选择躺平，为什么？就像刚刚青黄讲。谁会在这个时候会跟你下单？会跟你什么都没有，我就躺平啊！事实上，你从这几天的美国的那个进口量的数字里面，就会看到，就对中国这一块就快速下降。好，那你要在中国里面，像只要美国的旅客来消费，我就要加104%的这个服务费可以啦，因为你在中国嘛。我不做你美国的客人的生意 ，OK 啊。但是它就是一小部分，对啊，它没有解决中国的整体的问题，所以习近平才赶快开会啊，然后赶快要出访，因为这个状况很麻烦哦。说实在，
美中之间到底最后会怎么样，没有人知道答案。我不相信有人知道最后的答案是什么。全世界都会受影响，一个是全世界最大的消费市场，一个是全世界第2大消费市场。你的产品不是到美国就到中国，要么就到欧盟啊。欧盟不会受影响嘛？简单一件事情，美国对中国的贸易总额占17%，欧盟也是17%。那17%要去哪里？不生产，一下之间都不生产，做得到吗？所以德国现在在内部评估的是，那中国商品会不会往欧洲倾销？那我怎么办？因为德国企业在中国市场一直在萎缩，在衰退，可是中国在德国市场是成长，它的联动你很难算。同样，你回来看台湾这块也一样，我们也会很难算，没有那么容易算。好，那中国内部呢？一定勒紧裤带。这个我不怀疑。对。好，可是勒紧裤带代表什么意思？你知道吗？就是我跟你熬，对不对？那我熬了，同时我怎么办？我的支出一定减少。因为我要长期抗战嘛。中国已经有那个通货紧缩的隐忧了，所以对习近平来讲，他的问题很麻烦。你要跟你不能退，然后你要跟川普要硬杠，就是一退下去，整个他的政权都会出问题。可是通缩怎么办？经济问题呢？中国还有多少经济手段可以解决？但是你说中国会一下子就垮掉吗？也不会。所以这个过程会很漫长，会漫长到你不知道该怎么办。然后，川普随时可以转弯。所以你不晓得下礼拜川普会干嘛？川普一转弯就有人赚钱了。对，投资10万美金在 S&P 跟那个川普的企业，几个小时可以赚2100倍。对，好夸张哦！所以民主党说要查。对，那民主党查了，可是因为川普是在宣布要暂缓关税前4小时，在脸书发文说，在他的那个他有些预告 social 的时候可以买股票。对，他预告，后面还把他的企业的名字，他预告了，然后有4个小时的时间，他叫大家 great buy， 可是讲一句很现实，尽量买 DJT 后面署名 DJT， 刚好就是他集团的股票代号。结果真的之前有人投资了10万美金去买选择权的过程当中，也买了这一家，赚了2100倍，100%。是的，10万赚2100万。这个美金哦，这个美国国会自己会去调查，但是川普的好朋友真的是有利的，但是对我们来讲是，我们会赚到钱吗？我们不会啊。对我们来讲是，我们会赚到钱吗？我们不会啊。我们现在唯一要做的事情就是减少损失啊。我们只有做避险嘛。你不要这样子，对我们的人来讲，昨天股市涨成那个样子，到了今天也搞不清楚股市到底为什么涨跌这个样子。但是有一句话没有，之前跌的时候卖不掉，昨天涨的时候买不到，所以今天要买的应该都买得到了。所以你很难啊。对啊，所以你看到美中对抗的过程当中，我们自己要很小心。因为对我们来讲，别的不要说了，光赖总统他们那个光绪机，美国跟中国就是2大啊。这2大打架你不会好啊，你一定先倒霉嘛。好，但是回过头来，现实问题，我们能够有的选择也不多。2个之间，你只能先把它先解决一个。那是先跟美国谈容易，还是先跟中国谈容易？就会变成这个选择嘛。那因为美国对我们市场太重要，所以你只好先看美国怎么办。那看完以后怎么办？看完之后，你就要小心应付川普有没有第二季变化球啊？如果他没有，那很幸运。那如果他有呢？没有人可以预测。你只能摸着石头过河。这个时候，你只能摸着石头过河，然后还有什么？你手上有子弹，不管是对内对外的，你可能不能一次打完。因为你不晓得后面还会遇到什么状况。那中国也是一样啊。
中国为什么习近平马上要出访？可问题越南你很难选择，美国市场占它30%，为什么越南副总理第一时间跑去？所以我后面能看的哈，就是越南是一个好的参考例子，就是说你看他们怎么谈，从里面你可以得到一点资讯，因为你去谈啊，跟美国财政部长见面，两边的见面不会没有一个 paper， 那要不要事先要有 paper？那 paper 怎么定出来？这些资讯有助于我们在跟美国交涉的过程当中，你可以赶快有时间把功课做好。如果东豪刚刚讲，那现在就是好，那以我们来讲，我们要怎么样面对这些？来，军政委，今天我看到，包括有民调讲说赖总统宣布那5项的应对的措施，大概有40%多的民众会支持啦，或者什么。可是这个不是单纯民众支不支持，它是非常专业的一些的谈判，包括国际之间的角力。那以现在来讲的话，我们在当然事情一发生的时候，关税战一开始，你一定有听到，包括国民党有一些国民党的朋友讲说，这时候中国大陆的市场很重要啊，我们是不是也应该要采取什么甚或比较极端一点的？有人提到说要不要报复啦或什么？那可是显然政府的定调采取的就是，那我们就是先谈，大家先谈，也不会报复。目前看起来我们排在第一批，这所有的过程，如果就你们现在评估的话，对台湾未来的影响大概会怎么样？因为这是全世界的问题啦。全世界其实从来没有突然间遇到这种状况。好，你说有哪一个国家有很好的一个对策？现在啊，川普的关税战，大家先搞清楚了，他这个是手段，不是目的。那你要了解川普这个人，一定要了解他周边帮他制定政策的人。美国是很标准的幕僚政治。所以呢，幕僚对首长会有重大的影响力。这其中呢，最具影响力的像拉马罗啦，拉马罗这个是川普最倚重他的啦。那拉马罗他是个经济学家哦，但是他是有逻辑的。他写了2本书，《致命中国》这基本说美中开战的起点，都不是对手，都不是中国跟台湾。他所谓的中国会致命是对美国，他所谓的开战是中国跟美国，所以他都是以美国的立场。所以这个关税战就是一个手段啊。他不是目的，他不是真的，他认为可以征到这些关税，他又不是笨蛋。但是他的目的有没有达成？看起来几乎达成了。因为全世界70几个国家都交作业了，争先恐后了，每个人作业都交去。然后川普就挑了15本嘛，他有15个优先可以谈的，其中有1本是台湾的嘛。那每一个国家写的都白纸黑字哦，你准备要跟我这样谈。那以后我就有根据跟你自己写，对，你自己的 deal 是这样。川普目的就几乎快达成了。那这些国家里面写什么比如说像台湾就我了解，我猜的是什么？你猜是什么？第一个，因为我们为什么会32%的关税它就是主要以台湾的顺差太多嘛。顺差是分子，那分母就是对美出口额嘛。那我们希望出口额不要变啊。我们不能承诺说我减少出口不行嘛。那我可以减少顺差，就加大美国采购，比如说我就写，我4年给你买1000亿美元，那1年就250亿美元了，那1年顺差700，我就马上就减少30%多啦，对不对？美债，我现在利息大概3%多嘛，那要不然我降到2%好不好？这也是少赚一点，少赚一点嘛。类似这样的作业，很多国家都交了。那你说川普的目的有没有快达成？这是第一个目的了。他要减少逆差，美国要希望能够增加去美国设厂的，很多国家都有承诺。所以川普自己讲的，到处美国一些荒废掉的工厂，很多人在买了，工业区很多人在做了。再来第二个，纳瓦罗的主张就是中国嘛，要孤立中国，所以川普的目的也达到了，谁是朋友，谁是敌人，很清楚了。如果照国民党的主张如果跑到中国队那里去那就自杀的主张什么去投资中国啦，什么对抗美国啦，报复美国啦，还好啦现在不是国民党执政了，那你要了解如果用关税战，美中关税战，大家都讨论谁会赢？关税战主要是保护谁？保护你国内的制造业，制造业的出口才会算到关税嘛。那美国的制造业只占它 GDP 的10%啦。美国的主要赚的，美国为什么没倒？你说它1年逆差1兆多美元，它为什么没倒？因为它靠的是服务业。
还有美国虽然国内制造业只有10%，但是美国的工厂很强啊，它在世界各地啊。所以如果中国要跟美国打，除非你也学美国，那你也对美国其产地你也去课征关税，对越南、对墨西哥、对加拿大，我让你美国的工厂也跑不掉，这样你才会赢，美国才会痛嘛。你直接给美国科巴了4%，美国国内本土的制造业比例那么低，他怎么会痛？懂意思吧？川普为什么现在要查其产地？川普为什么去查其产地？因为他了解到这几年中国工厂根本快跑光了啦，世界外商都跑光了啦，对不对？所以习近平这几年都下令资本不能出去了，所以在中国的厂商都地下管道，对不对？好，所以呢，你说谁会赢？再来第二个，美国比较强，美元嘛，世界清算的工具嘛，好，那你说中国卖外债，前10大持有美国外债的国家啦，中国虽然占第2位啦，大概8000亿啦，日本1兆1000多啦，对，啊，但中国只占所有这前10名的国家后面不算啦，只占9%多啦，会很多吗？对不对？就只占9%多的外债呢。我刚提到美国还有一个优势，美国的它可以印美元了。第二个，你像美国这次说他跟他谈的还有一个哦，你如果都没有贸易东西跟我谈，拿现金来也可以。我刚提到美国还有一个优势，美国的它可以印美元了。第二个。你像美国这次说他跟他谈的还有一个哦，你如果都没有贸易东西跟我谈，拿现金来也可以。像阿拉伯那些国家都是啊，就第5点美国财政部捐来干嘛？他不是直接拿了外债，你修理嘛？他意思大概也是这样子。就我刚刚讲的意思嘛，就你们来帮我把那个外债消化掉啊。对，第三呐，你全世界国家都不得不投降了。因为美国是世界最大的消费市场。世界只有第1没有第2，消费市场美国大概18.6兆美元一年的市场，中国只有6.9兆了。但你要了解哦，中国人口是美国的4倍哦，14亿对美国3亿4千万哦，对不对？但市场规模中国不到美国的4成，而且啊，只有第1名，为什么没有第2名？因为中国的国内市场啊，你外人别想吃啦，中国的国企，中国的一些。中国自己国内的，那很可怕的吃人市场你看所有刚去中国有赚钱的，全部都死光了啦，什么家乐福啦，什么福斯汽车啦 ，Tesla 一样都熄掉了，中国人跟你抢都不搞，所以中国国内市场啊，很多外商你根本别想吃啦，所以你在全世界大概大家唯一就是美国市场，你如果产品在美国卖不进去，或在美国没有畅销，那你不可能赚到钱的。但是川普这个作为对台湾有利，为什么？大家要了解哦，台湾根本进不了任何的国际贸易组织了，中国都反对，中国都封杀我们，所以我们要去谈，进不去，个别谈人家不跟你谈，因为我们都是国际组织嘛。那现在川普改变了世界的游戏规则，这对台湾有利啊。日本就可以跟我们单独谈，韩国也可以跟我们单独谈，因为我们原本就本来就进不去的地方啊。所以，既有的国际贸易组织的游戏规则和秩序对台湾是不利的了，因为都是区域，都是群体嘛。那台湾受中国封杀影响，根本没有比赛权嘛。所以，川普这样搞来下去以后啊，当然全世界会大乱。那川普会不会有压力？当然会有压力啊。哪一个总统丢一个政策，自己股票先崩盘，对不对？川普丢一个政策，啊，民众出来抢民生物资啊。如果有一天美国年轻人买这苹果手机要4000块美金，会不会暴动？所以川普只是个手段，他不是目的，他也知道不可能，所以他马上就给你90天嘛。为什么？因为他已经收到了你们大家交过来的报告了嘛。那再来我就一个一个跟你，好看你们也能履行多少。所以现在看起来，刚才俊秀委员这样的分析，就跟国民党有一些。国民党的一些朋友，我刚讲说，其实中国大陆的市场，我们应该这时候正视像这样的一些的市场，要不要频繁多加一些交往？看起来是南辕北辙的一些想法。那目前看起来，对于刚刚俊秀委员那样，你觉得状况怎么样？或是国民党现在，譬如像陈英生委员，他有讲说，像他一直主张像离岛有一些要独立出来的经贸啦，或各方面，甚至他讲说。
离岛，像金门这些，是不是跟中国大陆要变成一个自贸区啊？然后频繁跟大陆往来，这些主张在现在这个节骨眼，如果就算提出来，会不会像刚俊文讲，那不行啊？你如果跟中国大陆摆在一起，那税率不是关税不是就更高？会不会出现一个问题？我觉得在谈这个国民党的解决政策之前，还是要先清楚认识国际政治或国际贸易发生什么问题啊。刚刚俊宪委员讲说，国际的贸易秩序会改变，对，的确会因为川普改变。但难道真的是所有多边都取消吗？会不会变成是一种只有各国跟美国是单边？但回到日本、回到韩国、回到其他世界，他们还是多边啊，他们是多边贸易啊。在美国主导的多边贸易底下，中华民国台湾已经加不进去了。已经这么有好多加不进去了。回到美国完全不主导多边贸易的情况之下，请问其他国家多边贸易他们是低关税甚至零关税的，我们加不进去。同时，我们对美国反而因为川普这样关税贸易的问题，我们对美国关税也提升了。这样不是两败俱伤吗？当然，我觉得哈，回到这整个体系啊，你说到底要不要？我必须讲哦，国民党昨天开记者会提出这东西，不是说全部的什么专业。当然，我觉得陈玉珍委员自贸区，包含金门，他们长期以来在宣导这个事情，是针对金门的乡亲。那它并不是一个可以明确直接解决台湾问题的一个事情哦。那回到国民党昨天记者会，我们谈的不是说全部的说我们今天基代不要放一个融资利益，我们就美国提关税，我们就去大陆投资啊，没有这么简单的事情哦，而是他只是在讲说一个重点，他还是强调，譬如说内需市场，要强调强化所谓自行研发、关键技术等等等等。那其实我们刚刚很多人讨论到说，其他的国家他们都可以有选择啊，选择持续跟美国这样子在一起，或者是转而投入所谓中国大陆或者欧盟等等。但面对台湾我们现在政治情况，我老实讲，虽然我是国民党，但我知道现在台湾的状况，我们没得选啊。我们怎么去讲说跟中国大陆贸易呢？但现在的这个政治意识形态去的就是死路一条。但我跟大家讲，去中国大陆投资叫做死路一条。你在美国现在投资，它也一样有关税壁垒的问题，你一样现在目前状况也是死路一条。那结论是什么东西？结论是我们要看现在的政府面对美国的状况，我们怎么解决嘛？刚刚俊宪我有讲到说，有一本清单15个国家可能在第一波卖那个谈判的第一波嘛，赖清德总统也这样讲啊。但问题是现在美国对其他国家的，虽然它的对等关税看起来是取消，变成到10%还在，没有取消。它对欧盟会对加拿大还有钢铁的关税，还有汽车的关税，甚至刚刚讲到对中国大陆，川普好像一步要对中国大陆，对不对？然后增加报复关税125%，大家不管怎么算都有125%到145%。中国大陆的市场如果今天跟美国火车对撞的话，那请问一下，不要讲台湾其他国家啦。怎么样去面对这个火车对撞的世界贸易的一个混乱？那就会跟我们今天股票一样，上礼拜跌了好几天昨天大涨，然后每个人都说哇，我们撑过川普的这个贸易壁垒了，然后股市要起飞了。到今天为什么会这样涨跌这样互现？没有人知道未来该怎么办没有人知道下一个川普要怎么样。我们要了解川普，刚刚俊彦委员说，了解川普的习性，了解他的幕僚。但偏偏昨天的这个美国贸易谈判在国会听证的时候，然后美国国会议员问他说：“你什么时候知道川普要取消关税这个贸易壁垒？”他说：“没有，我前几分钟才知道。”他身边幕僚都搞不清楚川普要干嘛，连他的贸易谈判代表都不知道他要干嘛的情况之下，你说我们其他国家人哪知道川普接下一步到底要做什么？OK， 可是我听不大懂，去美国投资怎么会有关税？我们是进口现在10%，搞不懂。去美国投资当然没有关税，但问题是，譬如赖清德总统他讲到是要对美加大投资，多加大采购。当然啦，好，采购一样嘛，采购回来之后，我们最高的是，我们现在对美采购最高是飞机嘛，好，以后可能全部都波音、电脑零组件。那请问这还不够嘛？因为顺昌就在那边，按照你要把顺昌降低嘛，我们可能要买什么东西？买它的农产品，买它的美牛美猪嘛，这会对台湾的这个政府写得很清楚，买能源，买天然气，买能源嘛，拉一条天然气管从阿拉斯加经过日本、韩国到台湾嘛，那一样，以前郭智慧讲说从菲律宾用了绿电过来，有什么好笑他呢？这不是原本大家都认为可以的事情吗？那真的是这样子拉吗？这真的是一个大家可以理解的事情吗？我觉得当然是可能未来有买能源跟拉管什么关系？买天然气啊，
每天就什么歌不用拉管，不用拉管，不用拉管啊，是跟日本要拉管，那剩下我们是从日本用船运过来。要船运进来，那就还是回到拜托，那还是回到根本的，就是能源进来的一个安全的问题嘛，还是会有船运的问题嘛。但我觉得这个都是可以讨论，但问题是它都会对国内产业产生影响。那一样10%关税还是在，我们出口还是会影响到国内。重点就是美国的目的几乎达成了，所以川普当然叫大家来谈，对啊，你们大家都已经举手投降，都愿意来谈了，对不对？因为川普最急的一件事情要拉回声望，就是要开记者会。记者会的时候要宣示战利品。对啊 ，OK。台积电魏哲家已经讲22次，他要换一个。所以川普这个时候先暂停，这个绝对是因为他战略目标第一个先达成。那台湾为什么可以在15%里面？这个就是每一个国家经济力，第一个你的被需要性有多高了。比如说你的这个国家的产品在世界没有替代品，像台积电，你像一些电子，对啊，像半导体一些电子产品，你像手机的制作组装啊，笔电，你没有台湾，你根本没有地方选啊，所以这个一定是列为第一批来谈的。OK， 在未来美中互撞的情形下会持续多久？对全世界，当然我们最关心的是我们自己。那在中间到底要怎么办？好，那这是大家一直希望能够集思广益，能够找到一些情形。那我们在列在第一批谈完以后，对台湾整体的经济，包括股市的一些影响，又会怎么样？是大家观察的一个重点。但一定有人会谈到，包括关税战一起的时候，刚好碰到大罢免第2阶段，然后差不多时间已经在40天左右，就是那个签署的时间，虽然有60天啦，可是一般还有后面造册啦，或是所有筛检的一些时间。而在这个时候，尤其这几天，陆陆续续，我跟他讲，那当每一个人被摆在那个被罢免名单的时候，一定都希望降低所谓的仇恨值。对巧芯来讲的话，这2天因为指控所谓的共谍这件事情，2天10度鞠躬道歉，你就可以想象，巧芯也知道这件事情可能是真的会伤到一些什么样的事。让你看一下，那巧芯在除了昨天4度道歉以外，那今天再度鞠躬道歉，来，我的道歉是真诚的，然后我询问电话不是要霸凌，也不是要施压，我只是希望能够好好的用我本人那的名义，而不是透过媒体让何先生感受到就是说我的歉意。如果何先生也觉得说我的道歉不够充足的话，我也愿意再一次的向何先生表达我的歉意。那不管需要我几次的鞠躬，几次的道歉，几次的再次的说明，那我都非常的愿意。至于家属说今天要提告，我也完全尊重家属的意愿。那我想，我就再一次的道歉，希望能够让他们感受到我的诚意。说一下，2天10度道歉。小金刚刚讲提告，当然这是家属的权利。那你叫他道歉几次，他都愿意。这件事情显然我就讲，尤其在2阶段到了大概比较算联署的一些尾声人的时候，甚或会不会到第3阶段？甚或最近出现的几份民调，对巧芯那个选区来讲的话，那个罢免恐怕来讲的话，不是非常有利的一个状况。这件事情更是雪上加霜。这个画面，我相信我和东豪跟小芯呢，就坐在委员位置上，这么多年了，对，这么多年了，从来没有见过。我记得他本来是坐在这边，然后后来才变成这样。对，这么多年了，你没有见过徐小芯2天10度这个画面，压力太大了。是，而这个压力大在哪里呢？现在呢，国民党一直讲说啊，现在的国难当头啦，罢免停止啊。可是你要知道是，就因为它不确定。如果今天是一个天灾，一个地震，大家都知道发生什么事，我们就去解决吧。那现在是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所以每个人的情绪其实表面平静，内部里面其实忐忑不安。那忐忑不安的时候，甚至就有时候会很容易点燃怒气。那点燃怒气刚好现在就是这个，他们是40天就开始造册，所以已经是差不多10几号紧锣密鼓的时候，谁犯错，谁就会变成怒气的宣泄口。所以你看到罗智强，就是第1名。因为呢，他要去罢免川普，他其实是反讽。那其实网络上有很多人反讽，但是他就点燃了那个怒气。那巧芯呢？因为我那天就讲，在这个节骨眼上，那个所谓的反讽或你觉得幽默都不要做。对啊，因为这个时候大家不会觉得好笑了，在这个节骨眼上，他也撤。
来不及了，所以他也知道不应该是这样，可是来不及了，来不及了吧？对啊，所以来不及了，所以他就出了事了。然后所以这个时候至少在联署这一关10%，你看那种民调或什么样，其实最后会被投票，他们也会丢民调说不见得投票。可是这个联署过关就是一个人生政治上一个最大考验。那巧芯王宏威在民调里面也不看好，然后呢，再过来一件事情，不要忘了，在台湾社会里面有一件事情，就是关西机场那个外交官员。不要忘了，在台湾社会里面有一件事情，就是关西机场那个外交官员哦。有时候我们这个在国际上已经很辛苦了，那时候不是也打了一个关西机场什么一个外交部的官员，造成一些不幸啊。所以你这个时候你去碰到这个，然后这个散弹枪乱打，然后现在开始引起的是反弹。所以你看徐小新当然知道压力，当然知道这状况，可是这个时候其实真正问题就是，其实社会上当你的不确定感是一种负能量，负能量积累出来也要找宣泄口，而这种宣泄口呢，那国民党正首当其冲，包含是昨天的那个朱立伦的4个大药方哦，对啊，坦白讲，还有什么1万普发1万，然后包括刚刚讲两岸之间的往来，或者很多，这你觉得这个是没有用，反而会加深民众的反感？真的讲，坦白讲也没什么大问题，而且他讲的甚至比那个当天的那个卓荣泰的更精准，因为你这时候不能补贴，所以你去纾困，这个还加码，其实没什么大问题，但是因为你现在就是国民党，你就不要加一句开放大陆，你就是加了那一句，你就变成了宣泄口哦。所以他其实三项，你真的我们回去看面对这个人怎么处理，其实大家都不知道。但是你就是国民党就傻傻的加了一句陆客，然后就一句而已，就一句而已，就一句而已，对。而且他前一句还是开放国外的旅客进来，不是，我就强调没有用，注意到这一句。国民党在整个氛围里面就是，你只要讲到大陆，你只要有一个破窗哦，你那个整个反应的。就会无限扩大。OK， 可是好，巧芯这件事情，金王，你们知道巧芯讲说叫他道歉几次或者什么，然后刚才那是在同一个媒体在记者会的时候，他就鞠了2次躬了，就一直这样。当然他讲说为什么那个词，观众朋友要知道那个来龙去脉，他为什么讲说那个我要电话不是要霸凌，是因为这位被误传的这位外交官，他的妻子非常生气。所以在他不是在Twitter上面有发言嘛，有讲到说为什么要罢免，就是因为他们家受到的这些污蔑啊，或者什么什么这些。那后来是媒体有传说巧芯是不是有要那个就是外交官的那个电话，所以他是解释说我是要亲自道歉，可是对家人来讲是说你要干嘛？你为什么还要电话？对，所以说你是不是要霸凌？所以他才解释说我不是要霸凌。可是这件事情显然就不是单纯，再怎么解释。看起来那个伤已经造成了啦。对了，因为他这件事情就是延上这2个字就可以解释完了。那延上这2个字为什么在现在对他来讲特别重要？是因为现在是面对到罢免的关键的时候嘛。因为2阶他如果这2阶阶段就已经冲高的话，那你可以想见对3阶来讲，他压力一定是更大的嘛。所以这个也是为什么你可以把它拆成2个部分来看。第一个是这个。徐小芯在他的选区的这个仇恨值真的是烧得很高，这个我们从民调里面可以看得出来啦。所以你看，连那个台北市议员秦慧珠对徐小芯的评论，连他在讲他，你看他是讲到什么事件？他讲到他的事件，第一个他引用到友台的民调，对不对？说即便是这个投给徐小芯的这个选票里面支持者里面都有2成他要去投罢免的票。然后呢，他举出来为什么会是这样子？他们意见在哪里？你看秦慧珠议员所举的2个例子，一个是讲他比中指的事情，一个讲的是他穿睡衣在国会里面的事情嘛。所以这2件事情你可以看到，他就是超越一般中间选民能够忍受的范围嘛。所以这也是为什么对他来讲，他已经有一个原因埋在那个地方，社会在看他的时候就已经觉得这个形象不是很正面了。然后好，那这件事情呢，又让他整个就延上起来。为什么延上起来？因为刚刚前面有提到就之前那个前大阪的办事处的那个处长苏处长的事情他也是外交官嘛。然后当时被舆论挞伐了一阵子之后呢，然后后来就不幸轻生嘛。那你知道这个事情他也是外交官，然后第一时间你看现在我给大家看的是这个当事人这位核信专员他太太所发出来的我本来以为他发1篇，但他发了2篇2篇部分。他第2篇是接在吴峥后面所发的。那这个内容我们给大家看一下，它上面呢一开始呢，你看
它上面告诉你，它第一篇发出来的时候，为什么说一定要罢免徐巧芯？它里面提了两个部分。第一个，他认为这就是血淋淋的栽赃陷害啊，错就是错，这个部分徐巧芯他有认，对，所以在这一段你认错其实也没关系。但问题是，当事人在指控的时候指控什么呢？他在指控说，就是你明知道错误资讯之后。然后你知道错误资讯，你还把它发到脸书上面去，这件事情对当事人来讲，这就很过分嘛。就你知道错了，你还把它发脸书，你发脸书之后呢，又把你的第二篇的脸书从道歉启事把这4个字把它修掉，修成新增回应。那对当事人来讲，你这个道歉的方式就没有，显然就诚意上大打折扣嘛。就你如果是道歉启事，就好好道歉启事就好了嘛。但你为什么要把道歉启事改成新增回应？而新增回应下面呢，又是一票你的这个脸书的粉丝的支持者在委员加油，委员加油，委员加油。你这对当事人来讲，你这显然不是真心道歉，你是要争取你同温层对你的打气，所以去取暖。所以这个对当事人来讲，当他做这样解读的时候，这对他来讲一定是很负面，对不对？那这一段你知道哈，昨天这个第一时间，我觉得。这个不知道是不是徐巧芯的支持者对他真的是太支持了，然后这第一时间跳出来，有人就在质疑说，为什么你一定要罢免他？那真的有问题就去提告就好啦。哇，这句话一呛完之后，人家真的去提告了，人家就真的去提告了。然后所以整件事情就是说，他没有随着他单纯的，他没有随着他道歉而落幕，是因为你如果只是单纯的道歉，没有后面这一段的质疑的话，你可能事情还简单一点。但是就是因为这些动作，所以让当事人呢，他就觉得他没有办法接受，吞不下去。所以你看哦，他又发了第二次哦。他发第二次的时候，是因为吴峥发了他的这个新闻哦，新闻发出来之后呢，他在下面一方面谢谢吴峥，然后一方面你看哦，他讲得很重哦，徐巧芯一边道歉一边做小动作，糊弄新闻媒体与民众，这个指控很重了吧？就是这个受害人当事人的太太出来指控说，你的道歉是边道歉边做小动作，糊弄新闻媒体跟民众。哇，这个指控就很重了，他就认为你不是诚心道歉，你只是为了糊弄新闻媒体而已。然后后面特别在说明说，他是在这个张雅琴姐雅琴姐的节目啊，在新闻说他道歉了之后呢，他把脸书的道歉启事改成新增回应，再把那一段再补充说明呢。所以等于说当事人对这一件事情呢，他一直没有放下去。所以你看他后面再继续往下讲说，他索取我先生的电话，说要致电说明，然后传送贴图，说要在今天质询部长时道歉，他这就是施压与霸凌。当事人就这样解读啊。所以这也是为什么这个徐巧芯今天要出来跟大家解释说，他不是霸凌，然后他是真的要真心要道歉。但问题是说这件事情呢，我说实话啊，当他这个整件事情在新闻上超过2天之后，这件事就延上了啦。因为这件事啊，我们讲说这2天延上的事情，跟我们刚刚所提到原因2件事并在一起的时候，选民在看的时候，这就是一个。这个帮忙催化选民要出来罢免投票这件事情的动机嘛，可能选民本来只是觉得说我对你印象不好，但我不一定要投罢免票，但是因为你这个平白无故去栽赃给一般的民众，所以我就要加强我去投罢免票的动机，所以这件事对他来说伤不伤？当然很伤嘛，所以这个也是为什么他要赶快出来哈，这个鞠躬再鞠躬，道歉再道歉，否则这件事情哦，这样看下去，如果他今天还不能停的话，明后天还继续在社群上烧，这个对他的罢免来讲哦，恐怕这个杀伤力是很大的。喂，这件事情，因为前面是我记得巧芯有在质询那个国安局长，那讲说我到底是不是共谍或什么，可能也是因为那个时候，包括曹新成他们不是一直在讲说什么地下党员或什么这些情形。对。可是这一连串后来就出现了这一段，他也知道错，他马上要道歉，但是后续的那些刚出来的，你要知道。那个家属一定非常在乎的，就是你那个所有的他感受，那是当事人的感受问题。可对巧芯来讲的话，这件事情照理来说，在这个节骨眼上，不应该出现像这样的事情。那后面还有什么能补救一些的方式吗？罗志祥的态度，你看，当媒体上报道说罢团直接讲你已经过了第2阶段的那个法定的门槛，他本来出来受访的时候，其实也很有风度，就尊重罢团或者什么，就简单就回应。后来媒体上讲说，他直接讲说来吧，没在怕。那个态度的转变就是2阶跟3阶是不一样的。2阶降低仇恨值，所以不该犯这种错。可是当你发现2阶已经没救，一定过的时候，那大家就来正面开干，是这个意思吗？首先以逻辑上而言哈，因为现在很多数他还在2阶在联署当中哈，那你不知道他联署会过还是不会过，所以大部分面对2阶的立法委员，其实蓝绿都一样。都会采取一个比较低调，甚至不引起冲突的一个方式啊。那回到巧芯这个，他其实
他这个插曲跟罢免无关，他就是他在质询的时候，但他的确认错人了。好，认错人呢，那影响到这个的确是一个常任文官，然后外交部官员，然后他的一个名誉，尤其是外交部，你又说他是共谍的话，他当然不能接受嘛。认错人呢，那影响到这个的确是一个常任文官，然后外交部官员，然后他的一个名誉，尤其是外交部，你又说他是共谍的话，他当然不能接受嘛。所以包含他本人以及他妻子出来替他出口气，然后在网络上这样讲。那你看巧芯的回应是这样的，第一个他。当然，他更改的那文字里面，他即便是新增启事里面，他里面还是有讲道歉，就是说他觉得是对这个学信官员非常核心官员非常抱歉哦。那以及他刚刚出来，原本早上看是6度嘛，今天变10度鞠躬哦。这是他唯一能做的事情，因为他就是认错，就认错人了，所以他必须道歉。而道歉，他这个是没有任何的方式，而且所以你看他就单纯的道歉。当然，我知道有些支持他的支持者，可能在网络上的言论，我觉得对那个家属来说，可能也不是这么礼貌。我还是觉得要克制，因为毕竟这些事情。做错事情是蛮明确的，好好道歉。那这个有需要弥补的地方，或者有需要和解的地方，这个我觉得他跟家属之间在讨论哈。那的确，回到刚武哥讲的，为什么2阶跟3阶有这个差别啊？因为3阶你就是要投票啦。其实讲实在话，过去这几个月，罗智强哥他的这个争议是相对跟其他比较讲的是少很多的嘛。我们在讨论的，不管是李彦秀，不管是徐小新，不管王宏维都是嘛。但罗智强其实是争议比较少。但一样，即便争议少，在整个大闹潮底下，2阶过完之后，进入3阶，3阶怎么办？我不能躲起来啦，我不能不争议啦，我必须直球对决啊。为什么要直球对决？因为我们现在蓝营的支持者。很多人真的搞不清楚罢免跟反罢免是怎么回事连在哪个选区我可以罢免民进党，还是要支持国民党都搞不清楚，所以他唯有直球对决跳出来呼吁他支持者出来投票，因为最后的罢免的第3阶段比的第一个是投票率有没有过关，看起来25%很容易过关。过关之后，比的就是同意跟不同意的这个票数，那跟一般选举一样，我要努力的催票，所以你看得出来，罗智强他现在走的是一个直球对决的方式。OK， 其实同样。建伟，这个要问我每次都讲说，只要被挂在那上头，说要被罢免过第1阶段的，大概情绪多少了，总是怎么就多了这么一回事儿。那我每次在讲说，你看到这么多这些好啊，包括你说在台中清泉岗到底有没有军机，然后包括什么包括刚讲巧芯犯这个不该犯的这种低级错误。可是我相对就讲，绿营也有12个，然后过第1阶啊，好了，包括你，那为什么你们不会？尽量避免降低仇恨值，不会出现这样的事。为什么连在立法院执行也会出那样一些事？执行本来就立法委员该做的事，就为什么两边之间会有这样一些差异？其实像那个黄建豪说他不知道清泉岗是军民两用基地，他有出来道歉啊，大家都接受了。他就说啊，我真的不知道，我下一次质询我会了解清楚。但媒体上有报道这样子啊。所以每个人都会犯错嘛，那基本上好嘛，那大家大家就接受，就我看后续就没有再有新闻上的延烧嘛。那因为徐小新他本来就是一个新闻人物啦，但是我觉得这个他没有处理好，其实是家属的反应啦，因为是当事人的反应决定一切，对不对？不是别人怎么看法，如果当事人接受了，那其他人还有什么话可以讲？所以。他现在每一次的道歉都让家属觉得很不满，都觉得你根本就是在作秀啦，然后你根本就是有政治性目的等等啊。那这个新闻当然会持续就持续嘛。那确实啦，这个罢免就是仇恨动员、仇恨投票啦，这是必然嘛。就是你要很讨厌你，我才会去投。因为这是罢免嘛。那选举可能候选人一堆嘛，我爱你，所以我投给你嘛。那罢免就是。这个动机我恨你，所以我要出来投票。但是进入到政治投票的时候我这个当事人的感觉就复杂了。因为第一个，那你如果要直球对决，那你大概要采取什么样的态度？那尤其在如果深蓝深绿，那感觉不大一样。也许你的选民会觉得不可能罢了掉你。那这个可能，那你怎么办？表示你支持你的人可能就降低投票的动力嘛。我讲的不可能把一关嘛。这个深蓝深绿区都有这种状况嘛。
所以基本上还是刚刚主持人提的啊，你就是要降低仇恨值，因为基本上会比较有投票动力的。那也就是这场罢免投票的输赢，也是这些同意要罢免你的人，他的票数和投票率。所以你降低仇恨值，就是降低这些票数，比你动员你自己的人出来，还有用。OK。所以但你如果直球对决的话，相对的，所谓直球对决，就是你也要你的仇恨值也会升高。对，就两边在比赛嘛。但基本上的动力啊，支持你的本来就会低一点。本来那个因为反对的一定是因为很大的仇恨值，因为立委选举是跟总统一起选的，所以当时真的是那种大选举嘛，那议员选举是跟市长一起选，基本上都是大选举，而且不是就是说是整体性的一种大选，本来选民的投票你看都6成7成，都会上来，那你这种只有你是目的，你就是标的人物只有你一个候选人，他罢免跟赞成的那个动力是不一样，所以在民调上你注意看就是投票意愿很重要，我觉得政党你要密切注意的，就一定会去投，可能会去投，不会去投，这个在目前阶段才是你决定你要怎么去面对罢免，你的决策其实是应该要有科学根据。你有没有听到前几天蓝营有一些朋友，然后直接告诉罢团的人讲说为什么有一些那个他们觉得像罗志强或什么那个联署的份数怎么突然之间出现了这么多或怎么样，要警告罢团说千万不要有抄袭造假。你听到这个的时候心里有什么感觉？我觉得很好啊，国民党已经知道不可以抄袭造假。台南现在是办的最如火如荼的地方啊。因为我的第一阶段送出来的有35%是无效的，王定宇有38%，他们里面有107个死人签名，这个太离谱嘛，就是我尊重你罢免的权利但是你不可以作弊造假。你像连假的时候我们也在台南，很多年轻人去台南玩嘛，我们在台南那个国华街很出名的地方小吃很多人人来人往，我们在那边摆摊嘛，就是说如果你有罢免对象，你可能是在台南来玩来工作，然后北部的或者什么回来扫墓，很多嘛，收了1000多份花个烧香呢，连续站了几天呢，你这样才收得到嘛，像罢免我的人根本从来没看到啊。我们当然也没有听到他们有什么呼吁啦、摆摊或者什么宣传，你突然间就送出几千份，这个在第一阶段的时候，我会去提告就是这样子。OK， 我想说绝对不可能的呀。那查下去真的有问题啦。但我觉得这种罢免权既然是我们的民主的一部分，那大家就要用民主的态度来面对它。忙去这边，忙去造假。OK， 知道。因为刚好今天有找那个罢免罗志强的团体的发起人，他们是有开过会决定，他们要抢第一个公布。24000份，先讲一下，不含民进党这个市议员。市议员的份数没有在这里，没有在里面，单纯罢团的分数。对。那如果你在这一段时间，你在大安区或者到东门站永康这方，我想大概你都看得到他们这些职工在做联署。然后有些区域会比较懒，所以你也许你在这些地区的时候，也还有机会看到有一些支持的人这个呛得很难听。那他们是可以，因为罗志强这组人他包括里面有些文化人，以前老中国时报的。那然后还有一些是很年轻的志工，对，因为罗志强这组人他包括里面有些文化人，以前老中国时报的，那然后还有一些是很年轻的志工，30-40岁的为主。那他们那个时候也不闹新闻的，他们那时候要抢第一个出来，就是要告诉大家一件事情，大家都觉得大安很烂，但他们做到，他们做到了。那后面他们还会有其他的活动啊。那罗志强当然就要去面对嘛，要去面对这个事情。
最后的结果会怎么样？我们现在当然都不晓得。那因为罢免本来就不是一个很容易的事情，那自己不要犯错。那徐小新10次道歉、鞠躬，是在帮第3阶段做动员。因为这个可以激起蓝军支持者的同情，哀兵嘛。然后第二个好处，上了法庭，法官也会看到嘛。总会觉得你真的很认真道歉。所以他对于徐小新的核心问题在哪里？就2个数字嘛，一个是他的支持者的投票意愿现在是50%，你要反投就是反罢免投票意愿是50%。第二个他少了10%的支持者，大概9000票。但他最致命的是什么？就是说，如果因为第3阶段你会打得很热，如果那个出席率跟2024年的立委投票的投票率是一样的时候，他会少了9000。那这个他怎么补得回来？少了如果当年1年前如果他少了9000票，他不会当选。那这9000票去了哪里？我这时候也讲少了1成9000，是因为有2个民调嘛，一个是用 TPOC 做的，一个是用TBS 做的。但你都看到大概是一个10%的数字。他失去的那个会是一个很麻烦。不，刚才讲的这一段，尚狗，我讲在这个阶段，每一个被列名的人，照理来说，质询法案所有这些是立委本来职权里面就应该要做的事，你也不能因为被列在罢免你就不做。可是在这个阶段去做的时候，是不是应该更小心？你会希望你每一次的发言，尤其你如果知道有人在盯着你，包括罢团啊什么在盯着你的时候，那不管蓝绿都是这样，你会特别的小心。我希望我的质询都是有加分，最起码不失分，这应该是他的大原则吧。所以很多对我们来看，我刚刚讲那个包括机场的问题，包括像这种低级错误，根本都是从头到尾不应该出现的。可是就是活生出现，而且还有一段，刚才东豪讲，为什么罗志祥的罢团要选择出来公布？因为一般不会公布，他会希望后面，因为我如果说我已经过，会不会降低了人家愿意继续联署的这个？一般是这样想。刚刚东豪讲，为什么他们愿意要想要在这公布，是因为这一区本来大家就认为是很蓝嘛。现在国民党碰到另外一个问题，委员待会儿也可以回应一下这一段。大家传统上认为比较蓝的这些地方。不管罗志祥这一区，小新跟洪为那区也算有一点蓝，但是都面临到了这样一些的状况，这对国民党来讲是不是一个很大的危机？传统的蓝区，当然我们都是以历次的选举得票在看，但是历次的选举得票数来看。但始终就是有2/5上下的人不出来投票。你可以说他是政治冷漠也好，你会说，但是这一次的事件里面，到底刺激了这些人多少人出来？好，那蓝营的板块里面，这一次里面呢，有几种蓝营的人开始也对蓝营打问号。知识栏、经济栏，也会回顾里面，我看你的表现过程。其实某种程度上，你经济栏、知识栏说他们是蓝，其实我觉得比较是中间稍微偏蓝，中间偏蓝，但是中间偏蓝是最容易被拉回到中间来，甚至于我认为说。好，我还是中间偏蓝，但你们这样作为，我不同意，我不投票。所以你看，有很多的里面不赞成罢免却不愿意投票的人，比例很高。为什么会出现这个状况？我觉得就比较中间偏蓝的人也不想出来。那如果是这样，所谓的蓝的长期的优势区，它都未必会比照选举。还是那个优势区，未必了，未必了。花莲谁能想象傅崐萁遭遇的状况？而且可能花莲的罢团可能下个礼拜也会宣布他们的结果了吧？我听说已经那个那个门槛
听说了，现在就等他们正式等他们宣布。对，因为他们应该在冲那个绝对数字，所以有很多你长期认为好像很难的地区，但在这一支霸团里面，似乎10%的联署是有困难，但是每一个大概如果把真正的数字加上民进党议员的数字掀开来的话，大概应该不止罗志祥，因为刚刚讲罗志祥呢，如果要是议员的数字没有加进来的话，因为每一个确定罗志祥的没有加议员数字，因为每一个议员大概照他们来宾来节目里面讲的，大概是他得票30%啦或多少，你算算都好几千份呢。如果照他们的扣打，如果2个5000份的话，那是不是已经跨越了？说我2000是2300多，我又多了4000份，2500的时候，25000的时候。它的安全系数被拉高了，它通过的几率就很高了嘛。义富哥那一区也有联署超人，然后霸团那边还没有的。也都还没有公布。其实它就变成一个，你必须去重新计算那个选区的人口选举结构跟变化。所以我常说，你不要再把选举的票数拿来看这个选区。你要把所有里面可能发生的事情来横算这个事。第一个，你自己当事人的表现有没有造成你的选票流失？是第一个。第二个，中间选民会不会出来？不投票的是不是出来？中间选民当初的决定跟现在的决定，跟没有投票的人是不是出来会投票？所以你看，包括正传媒，包括TVBS 也好，他们都有做一项。2024年没有投票的人，你的动向是什么？你会发现，2024年没投票的人，既然也有个3成4成左右说要出来投票。你说这一层人出来的时候，其实他就打破蓝营的优势了。他就打破蓝营了，因为他愿意出来。很多是站在蓝营的敌对面哦。你说这一层人出来的时候，其实他就打破蓝营的优势了。他就打破蓝营了，因为他愿意出来。很多是站在蓝营的敌对面哦。就是他要出来赞成罢免哦。所以你这一个加进去的时候，你重新计算的话，蓝营还真的有优势。那尚公，你刚刚前面讲了一个前提，就是自己做的一些事儿，尤其这段期间做的一些你的一些表现，会决定包括连中间的人要不要出来，或是有更多人要出来。这就我刚刚前面先问的，就是照理来说，就是到了后面这一段，应该是更小心。我不得分，最起码我不能失分吧，因为我本来就该做的一些，包括质询、包括考察、包括所有法案上的审查，我知道有人在盯。虽然理论上你本来就应该从头到尾都这么小心，但是这时候是不是应该更小心？怎么会出现这么多让大家觉得不可思议的一些状况？这就有一件事哈，你看之前。有桃园的立委在质询那个育婴津贴，结果贴出来的是他们删掉育婴津贴，然后你看删掉百宝湖那个社区里面说啊，连那边连那个什么炸鸡都买不掉了，结果你去问百宝湖的进度如何？那你是不是已经在当初证实了？立法院在审预算过程一团慌乱的过程当中，你们根本都不知道你们删了什么，不然你怎么会上去问这个的问题呢？然后你看徐宇正问那个租屋补贴到底是谁删的？你干嘛的？结果查出来，黄国昌提案，然后国民党支持，所以冻结了，你们去问这些问题干嘛？这一件事情。你不是历历的告诉我们，当初审预算就是一团乱，到现在你们回过头来再问这些问题，很奇怪嘛，对，徐巧芯的质询没有查证错误，你黄建豪怎么会去问清泉岗机场有战机飞哦？对不起，
从日据时代日本退出以后，我们接收了清泉岗以后，一直都是军用。我最受不了是，他居然问出清泉岗竟然有在飞军机，我不知道该怎么。没有，我简单回答一下，黄建豪他不是不知道清泉岗有军机，他在质询的时候也说是军民两用机场，但他一直误以为清泉岗有2条跑道，一条是民航的跑道，一条是军机的跑道，然后他是说啊，民航跑道有军机标，但其实是走1条跑道这样子。你那个事后解释，你们要多少人？他是台中的议员，不用，没有复杂啊。这个直接还原啊！他那个执行影片直接看一下到什么程度了？这个黄建豪现场的回忆，他自己承认他不知道是有在飞战斗机吗？真的哦，抱歉，我不清楚，单纯以为是民用机在飞。这个是他以为民用跑道，他就以为2条嘛。没有，他一直都是军机，是水南机场关掉以后，他才变军民两用。你问有军机在飞，这就很奇怪。对，这就好像以前。那时候还飞台南，就大家去台南的时候，军民两用啊，军民两用。你如果问林居正委员，然后问台南那个机场有没有军机跟军民两用，就一样的道理啊。大家意思是说你宰的，那你对这些嘉义机场也是对吧？如果你问到的是其他县市的，你还不是那么清楚，你就算了。好，当然你就是说，有人说有100天的冷却期，当初我就说。怎么可能会有冷却期？因为立法院要开议啊。不是这样，我在委员会，所以就每一次都会有柴火出来，就对。因为委员会变成一场灾难。你会发现大家都在轮流做错事。好，一开议，其实立法院一开议，所有立委党团干部都很好找。如果休会的话，大家还出去外面。挺雅雅是在哪里被访问的？立法院。王宏威的转折点就是雅雅，立法院，因为你一定要去嘛。好，你有党人干部，你立法院是我这样讲啊，以前我们在跑立法院，一个报社9个人啊。对啊，我们那时候9个人啊。你想想看，其他报社整个加起来，立法院的记者到底有多少？那时候还没有什么网络媒体哦。是。然后我们跑司法的还要去支援，你就想象一下，立法院。可能记者比立委还多啊！你有听啊？你们在立法院，就像你们碰记者比立委还多，这么多。然后我们行政院会去那边聊天。还有一件事哦，我们行政院我们所谓9个法务部的会去9个人是常驻立法院哦，就是每天都到立法院采访新闻的，不是来支援哦。现在我也不知道这样多不多，现在有采访证的，好像有2000多个。对啊，比立委还多啊！那一天不是那个游志斌的采访证出来了以后，2000多个。游志斌那个事件以后，不是有说出来后大概2800张左右吧。好，然后你就扣到有一些是临时要来支援备用的，好吧，删一半好不好？你每天立法院里面几百个记者在那边，有你们多，因为我们的立委才113个。好，这也就算了，输了我们认识，这也就算了，这也就算了。你不要这样子，有些报社去立法院，包括摄影记者，比民众党的立委还多啊。大概2800张左右吧。好，然后你就扣到有一些是临时要来支援备用的，好吧，删一半好不好？你每天立法院里面几百个记者在那边，有你们多，因为我们的立委才113个。好，这也就算了，输了我们认识，这也就算了，这也就算了。你不要这样子，有些报社去立法院，包括摄影记者，比民众党的立委还多啊。好，他8个嘛，那一定的啊，8个嘛，一定比他多啊。好，然后你立法院直播系统，直播系统，然后你直播系统霸团每天都在看你质询是呀，然后你不要说霸团哦，连民进党在委员会发现他问错了，自己那么马上也把那个影片也截下来抛出去，然后第二个提案，立法院它是有立法院系统，
跟那一种议程，议程有那个议程那个文书哦 ，OK， 议事日程文书哦，议事日程文书，明天院会，要提什么案，今天那个文书就出去了，你们被罢免的来营真的要小心一点，民进党那边翻了，你会不会发现有很多案子就还没有要处理的时候就有人就提说那个谁联署了什么案子啊？陈玉珍联署的医疗不就这样出来的？然后之前联署那个他们还是2个案，自由贸易跟医疗那是2个案哦。马上都跑出来，就为什么要做这种事呢？我两个要不要先回应一下？第一个就是你们人在这段期间里面，刚才讲的犯了第二错。第二个，对你们来讲，有一些深蓝，大家传统上觉得深蓝区或是偏蓝区，这次出现的，包括第2阶段看起来都很有可能会过或什么，对你们的警惕性。我先讲啊，其实立法院这个立委质询出错啊，过去一直以来都会有，你知道我们以前讲我们3宝立委干嘛，其实都会有一些不同的一个出彩啊，但也的确在这么那么敏感的时候，很容易被见风插针或这个把它放大来检视。所以其实我觉得委员们在质询的时候，包含他自己内部的幕僚单位，其实我觉得要注意稿子内容啊。那讲到深蓝选区的部分啊，我以巧心在松信区来说哈，我们最高票是2012年费鸿泰选立委的时候11.4万。但下一届2016年就换注那个时候，国民党倒台的时候变7.4万，大概少了大概3到4万票左右。4万票。对，那到现在巧心上一次选立委的时候，大家以为他选得很艰辛，对不对？他其实选的比费鸿泰前2届还好，是8.9万票。那问题是我们选立委是有这个总统大选，就有这种母鸡加持外溢效应，但罢免不是罢免回到像刚刚俊宪委员讲一样，我想罢掉你，我的动机很强啊，我会出门投票，所以我会觉得。过1阶跟过2阶不意外，2阶10%，其实我们要一直做好说可能会过2阶的最坏打算。但问题是投票也一样啊，当要罢免你的动机很强的时候，不支持罢免的要支持你的，也要出门投票啊。这是现在我们面对的困境，也是我们现在不断想跟选民告诉选民的一个很重要的资讯。俊委员30秒。第一个我台北市的状况，我觉得会跟其他地方不一样。第一个，它除了是天龙国深蓝区以外。台北市的民代其实蓝绿都一样，基本上都是形象取胜。你的组织真的很强吗？跟我们在经营的不一样。你如果要动员你的人出来说，你真的直接叫得动的，如果你议员出身的选议员，他8%就当选了，对不对？那你现在面对大罢免的投票，就我们刚刚都同意嘛，就是我同意罢免的，我投票动机高。那你的直属可以叫得动了，你调看我你的组织真的够强吗？因为我看台北这种大概都是用坏了，高票当选人也不知道我的选票在哪里对不对？你这样基本上台北这种大楼形态都是新社区，我觉得组织真的可以做到很绵密的，旧部落大概可以了，旧社区大概可以了，但是你说你真的可以。这个直接喊得动的组织力量，每个民代经营的模式不一样，实力也不一样。但如果你是靠咱讲的空气票了，形象用化，那你面对这种罢免投票的时候，你最好还是要降低投票，让仇恨值你想直球对决，要看看你是怎么样经营你的选举，你够这样的实力。OK， 未来大罢免这一路往下烧下去的话，那当然可能未来次第会不会有各路的一些的罢团会公布相关的一些的数字？那对国民党来讲的话，那有什么样一些？因为国民党也贴了12席，过第1阶段，未来会是怎么样，也是大家观察的一个重点。那当然，你现在心系的还是在川普的关税战，当美中之间这大国博弈之下，到底未来我们会怎么样自处？这是我们大家未来观察的一个重点。非常谢谢所有来宾，也非常谢谢观众朋友收看《新闻面对面》，我们下周见，拜拜。